最近天气冷了，容易咳嗽啊。我在抖音上面找到了一个对咳嗽非常管用的黑芝麻炖梨，还有10万转发呢。我们来做试试看。找一个雪梨，把它去掉壳。找个梨，去掉核。梨的洞洞里面呢，要放很多的黑芝麻，大概放1勺2勺的量吧。梨的洞洞上放很多芝麻，1到2勺。看到这里还没有点关注的家人们，点个关注支持一下吧。红枣我没有去核，也没有洗，因为这个是连洗。然后放红枣，我们放的是直接去核的红枣。然后要往里面加一点陈皮，对痰啊、咳嗽啊都比较有用。加点陈皮，实际有没有用我不知道，但网络上说有一定的作用。然后加一点这种黄冰糖进去。加入黄冰糖，里面放小半碗的矿泉水，然后就可以上锅蒸了。水开后蒸20分钟 Later 蒸好啦。我最近呢喉咙有点痒痒的，刚喝了几口呢，喉咙感觉没那么痒了。哇，这个汤真的喉咙不舒服的可以回家让你妈妈给你煲哦。加了